做不了坏人的小杰德。感谢宁夏龚明军小朋友提供的故事小点子。这天，小杰德在家里玩玩具，贝利亚呢在看书。爸爸，我想买最新的变形金刚玩具。又要买变形金刚玩具？你不是刚买过吗？不行，不买了。啊，为什么，爸爸？你把我下个月的零花钱先给我，我自己买好不好？不好，下个月的零花钱呢，得下个月才能给。可是我现在就想买啊！不行，我要上班去了，再见。说完，贝利亚飞走了。小杰德突然想，那我就自己先预支一下下个月的零花钱吧，等下个月再还给爸爸。于是小杰德跑到了爸爸的房间，在爸爸的桌子上呢有钱，他刚把手伸过去，爸爸就出现了。哎，小杰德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偷家里的钱？啊，不是的，爸爸。哼，你这是小偷行为，你这样长大了还能有什么出息啊？啊，爸爸！小杰德一愣，哇的一下哭了，跑了出去。跑在森林里的小杰德突然托雷基亚挡在了他的面前。诶，小杰德，你有什么烦恼吗？我可以帮你啊。我想从我爸爸那里拿下个月的零花钱，被爸爸发现了，他说我是小偷，以后会没出息。那你有什么想法吗？哼，那我就当一个坏小孩。哼，好，我给你一个萝卜水晶，不管你做什么坏事，都没有人管你，怎么样？啊，真的？那是当然啦。说完，托雷基亚召唤出了2元素萝卜水晶。有了它，做什么坏事都没有人管你喽。太好了，哈哈哈！我这就去试试。小杰德收下水晶，跑了。看着跑远的小杰德，托雷基亚嘿嘿一笑，飞走了。小杰德来到了游乐场，他看到小伙伴们都在开心的玩耍，于是他跑过去，踢坏了游乐设备。小伙伴们呢都摔在了地上。这时，小杰德召唤出了2元素，哈哈哈哈！看看我是谁，你们对我有没有意见？2元素的光芒照射在小伙伴们的身上，大家一起说没有意见。哇，哈哈哈哈，好厉害呀！小杰德又跑到了教室，正好看到了令佳老师，于是小杰德召唤出了2元素萝卜水晶。老师，以后的考试我都要作弊哦。啊，作弊呀？好的，没关系的哦，小杰德。哈哈哈哈，太开心了！小杰德又跑到了欧布超市，一把抓起了变形金刚的玩具，又召唤出了2元素，告诉欧布老板：“老板，我要偷走这个玩具哦。”好的，没关系啊，欢迎您的光临哦。哇，这简直是太好用了，嘿嘿嘿嘿！小杰德抱着玩具跑了，可是当他跑着跑着，突然停了下来。不行，为什么做了这么多坏事没人管？可是我却很不安呢，心里好难过。刚才的欧布老板因为我偷拿了玩具，肯定损失了好几百块钱吧。老师为了我们的学习天天操心，我居然还想着作弊，这对自己也没好处啊。游乐场的小伙伴们只是想玩耍而已，我却毁坏了游乐设备。大家都不容易，我为什么要做这些坏事呢？不行，我得挽回犯下的错。小杰德又跑了，这次呢，他跑到了欧布超市。老板，这是您的玩具，还给您。等爸爸给了我零花钱，我再来买它。啊，真的啊？小朋友，你真的很特别哦。小杰德又跑到了学校。老师，我以后考试一定不会作弊了，我要认真学习。林佳老师点了点头，不错哦，你会进步的，我看好你哦。小杰德又跑到了游乐场，看着被他毁坏的游乐设施，开始整理了起来。这时，诺亚校长飞了过来，小杰德，我没看错你，就算托雷基亚给你2元素，你也是一个没有办法变坏的正义奥特曼。啊，原来诺亚校长早就知道了，而且他一直在关注着小杰德。让我收回你的2元素吧。
谢了，校长，我明白了，哈哈哈，好孩子，快回家去吧，你爸爸呢还在家里等着你呢。再见，诺亚校长。说完，两人都飞走了。小朋友们，那你们说小杰德到底有没有变坏呢？一，没有变坏；二，变坏了。知道答案的小朋友呢，不要忘记在下方留言哦。漂白的贝利亚奥特曼。今天贝利亚约了初代奥特曼和迪迦奥特曼。嘿，朋友们，今天啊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个特别好的地方。那个地方啊，晒太阳简直不要太舒服哦。哦，真的吗？我特别羡慕地球人的太阳浴。对，我也特别喜欢。走吧，三个奥特曼飞走了，他们来到了一块空地上。看，就是这里啦。哇，这个地方看起来很舒服啊，让我们也享受一下太阳浴吧。于是三个奥特曼都躺了下来。诶，这三个奥特曼怎么都成黑的啦？贝利亚呢，本来就是黑的，可初代奥特曼和迪迦也被晒黑了。两位奥特曼一愣，诶，这怎么能行啊？我们可是正义的使者，可不能是这么个黑不溜秋的样子哦。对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贝利亚，都怪你！哎呦，这有什么事哦？都一大把年纪的奥特曼了，还要漂亮啊？哼，你本来就是又黑又胖的，当然无所谓。对了，我有白元素，漂白一下就可以啦。说完，初代奥特曼召唤出了白元素，发动。白元素的光芒照射在三位奥特曼的身上，就连贝利亚也一起变白了。哇，老贝，你白起来也是蛮好看的嘛！哈哈哈哈，那是。说完，三位奥特曼一起飞走了。贝利亚飞回了家，儿子，我回来啦！爸爸，你回来啦！小杰德跑了过来，看到贝利亚一愣，停，你是谁的爸爸？你到底是谁？我就是你爸爸呀，我是贝利亚呀。不对，我爸爸长什么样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我爸爸又黑又胖又丑，哪有你这么白的？你到底是谁？贝利亚一听有点生气了，原来自己长这么难看呐！一下子气得变成了黑暗贝利亚。小杰德一愣，这还差不多。又黑又丑又胖的爸爸，你真的回来啦？哎，就这样吧，都一大把年纪了，要什么漂亮啊？哈哈，小朋友们，你们来说说小杰德为什么没能认出爸爸贝利亚呢？一，小杰德没见过白贝利亚；二，因为这位贝利亚是假的。知道正确答案的小朋友呢，不要忘记在下方留言哦。哥莫拉一家三口串门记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哥爸爸。大家好，我是哥妈妈。Hello， 我是小哥莫拉。走，今天呢，我们去爷爷奶奶家串个门。耶，太好了，我最爱吃奶奶做的饭了，哈哈哈哈。小哥莫拉很开心，一家三口飞走了。他们来到了爷爷的家门口，小哥莫拉呢抢着跑到家门口拍着门，可是拍了好一会儿，爷爷奶奶也没来开门。哥妈妈看了有点急了，儿子啊，拍不开就用嘴呀。小哥莫拉一听好像有道理呀，于是呢他又凑到门口亲了一口。妈妈，亲了也不开，这门是亲就能亲得开的吗？你要动动脑子哦。小哥莫拉一听好像想通了，又接着跑过去，一头撞在了大门上。哥妈妈一愣，晕倒。哎呦喂，我的小祖宗哎！小哥莫拉头撞得晕晕的，也晕倒了。
这时，哥爷爷终于出来了。他看到了地上晕着的一家三口，一愣：“哎，这是怎么啦？今天是哥莫拉休息日，一大早的跑到我家门前来睡觉了。”小朋友们，那你们说小哥莫拉一家为什么睡着了呢？一，他们太累了；二，他们晕倒了。知道答案的小朋友呢，不要忘记在下方留言哦。奥特曼森林里的大怪兽，感谢山东孙瑞泽小朋友提供的故事小点子。同学们，今天呢就上到这里了。不过呀，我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，奥特森林里呢来了一只强大的怪兽，大家回家之后啊，一定要关好门窗，保护好自己哦。哦，知道了，老师。说完，三家老师飞走了。诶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奥特森林这么不安全了吗？小奥特曼们也都飞走了。小杰德走在回家的路上，赶紧回家，赶紧回家。当他路过萝卜水晶树的时候，树上落下个水晶幻元素。小杰德接过了水晶。哎，幻元素，这个有什么用啊？这个水晶的作用可大了哦，可以把任何东西转换成其他的东西。哇，真的？那太厉害了！看来我是今天的幸运儿了，嘿嘿，赶紧回家。小杰德回到了家。哎，爸爸没回来，看会儿电视吧，哈哈哈哈。正当他看电视的时候，突然面前出现个东西。小杰德仔细一看，啊，大怪兽！我的门窗都关好了呀，大怪兽是怎么进我家的？哦，对了，小杰德赶紧召唤出了幻元素，发动，把大怪兽变成一只小狗。幻元素的魔法飞了出去，幻元素的魔法照射在大怪兽的身上，大怪兽变成了一只小狗，汪汪的叫着。总算安全了。突然，小狗狗说话了：“小杰德，快把我变回去，我是你爸爸。”啊，什么？我还是你爷爷呢？小杰德回头一想，诶，不对劲儿啊，它是一只狗哎！臭小子，我真的是你爸爸，刚才那是我的融合兽状态。小杰德一愣，啊，不会是真的吧？于是他又召唤了幻元素，发动，把小狗变回原来的样子吧。小狗变成了贝利亚融合兽，融合兽呢又变成了贝利亚。哎呀，终于变回来了！你个臭小子，真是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这一辈子就得当一只狗了呢。小朋友，那你们来说一说，奥特森林里真正的怪兽出现了吗？一，出现了；二，没出现。知道答案的小朋友呢，不要忘记在下方留言哦。